这天，小丽像往常一样，先把小强送到学校，然后开启了当天的赚钱之旅。而复职的阿龙也开始了今天的工作。此时，阿强刚睡醒，突然想起小丽之前答应把孩子带给他，可都快中午了，小丽还没把小强送来。于是，阿强打算出门去找小丽。这边，小丽来到一处果园，照旧收购水果拿去卖钱。她骗阿强签了离婚协议，心里不免有些担忧，不知道阿强之后会不会报复他，或者趁他不注意去学校把小强带走。没多久，小丽带着收购来的橘子来到街头售卖。旁边摆摊的大姐和小丽很熟，帮她卸下沉甸甸的背篓。小丽还到一旁借了个塑料筐来装橘子，方便售卖。过了一段时间，橘子全部卖光。小丽先把塑料筐还回去，然后背着背篓到旁边的商店买了几个梨，这才往家走。与此同时，阿强来到了竹屋，好在小丽不在，不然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。阿强发现小丽不在，气不打一处来，只能拿竹屋里的锅碗瓢盆发泄情绪，连摆在外面的水桶也没能幸免。最后，阿强愤怒地离开了。他知道在这儿等，也不知道小丽什么时候回来，说不定等小丽回来，阿龙也会跟着来。阿强离开后不久，阿龙来了。现在的阿龙可谓春风得意，工作失而复得，小丽也离了婚，他觉得自己更有机会了。阿龙到竹屋时，发现小丽还没回来，屋子周围一片狼藉。他猜可能是流浪汉来这儿没找到值钱的东西，就搞了些破坏。于是阿龙开始动手收拾。收拾好后，阿龙生起火，开始准备饭菜。就在这时，小丽回来了。她走进竹屋，发现了屋子的变化，便问阿龙是不是他帮忙弄的。阿龙回答：“是我弄好的。”之后，小丽到一旁把梨削好皮，切成小块，两人坐下来吃了起来。这天上午，小丽把孩子小强送到学校后，打算去收购些农作物拿去卖。路上，她碰见了小何。小何跟她打招呼，询问她要去哪儿，接着表示要送她过去。这一次，小丽直接拒绝了小何，说距离不远，自己走过去就行，让小何去忙自己的事。没想到小丽这次懂得拒绝了，要是一直接受小何的好意，说不定就辜负了一直帮助她的阿龙。几番拒绝后，小何也只好放弃在小丽一程的想法，骑车忙自己的去了。不久后，小丽来到一片香蕉园，打算收购香蕉去卖。或许小丽也意识到只见了几次面的小何对她有好感，现在拒绝她的帮助，能避免之后很多麻烦。小丽把采摘下的香蕉分割装好，便来到街头开始售卖。此时，阿强因为昨天去竹屋没找到小丽，心想可能是小丽忘了把孩子带来，打算今天再等等。可现在快到正午了，
小丽还没带孩子来，她意识到自己可能被小丽骗了。于是阿强再次出门去找小丽，而小丽这边香蕉全部卖完后，收拾好东西回家。不巧的是，在回去的路上，她刚好碰到出来找她的阿强。小丽一心想往家跑，却被反应迅速的阿强抓住。阿强抓住小丽后，质问她小强在哪，说之前说好把孩子给她抚养。小丽只好说谎，说自己也不知道孩子在哪。阿强一边询问，一边拉着小丽往路边走。不过小丽运气不错，巡逻完准备去找她的阿龙，碰见了他们。阿龙停好车，立刻将阿强拦开，对阿强说：“赶紧滚回家去！毕竟现在阿强不再是小丽的老公，要是他再骚扰小丽，阿龙可以把他抓起来。”阿强说出找小丽的原因，他想要孩子的抚养权，这是离婚前商量好的。可阿龙即便身为村干部，还是向着小丽说话，怎么会让阿强得逞呢？他一直劝说阿强离开，让他有问题去法院解决。最后阿强只能黯然离开，也不知道他会不会又憋出什么坏点子，比如蹲守在小丽竹屋附近，看看他把孩子带去哪儿。之后阿龙带着小丽离开了。阿强开始疑惑，不明白阿龙怎么又复职了，前几天不是还被革职了吗？想不明白的他继续盘算着孩子的事。来到竹屋后，阿龙和小丽先把东西放好，然后拿着工具来到一边的空地清理杂草。他们打算在这里围出一小块地，把之前阿龙买来的鸭子养在里面。清理了一会儿，阿龙让小丽继续清理并平整土地，自己则到一边锯需要用的竹子。竹子处理好后，阿龙开始搭建鸭圈，小丽在一旁帮忙打下手。没多久，简单的鸭圈就搭好了。小丽把2只鸭子拿过来，放进鸭圈。不过这个鸭圈没留门，之后还得用锯子锯一个。现在只能先简单搭一下。阿龙让小丽去拿几片叶子盖上，给鸭子遮阳。鸭圈搭建好后，阿龙骑车带着小丽去学校接孩子。可到了学校，他们发现大门已经锁上了。小丽心里犯嘀咕，虽说自己比平时来的晚了些，但也不至于学校连孩子都没接完就关门了呀。她在学校四周转了一圈，里面一个人都没有。阿龙说，现在大门锁上了，里面肯定没人了，你得去问问学校的老师。小丽觉得这主意不错，便上了车，2人一起去找老师。此时学校的老师刚结束一天的工作回到家，没多久小丽和阿龙就到了。小丽进屋和老师打了招呼，赶忙询问自己孩子的下落。老师说孩子被小强的父亲接走了，还关切地问小丽，是他没跟你说清楚吗？都接走好一会儿了，现在估计已经到家了。小丽得知是阿强接走了孩子，对老师表示感谢后说，那我现在回家看看。说完便转身出门，坐上了阿龙的车。与此同时，在阿龙家，阿龙妈经过这段时间的思考，觉得自己对阿龙有些苛刻了。
毕竟阿龙是他唯一的儿子，他还是希望阿龙能娶到自己心仪的人。现在阿龙妈不再打算阻止阿龙追求小丽，她拿出电话拨通了阿龙的号码。另一边，阿龙听到电话响，把车停好，拿出手机，发现是母亲打来的，便走到一旁接通电话，问母亲有什么事。阿龙妈说：“你现在在哪？回来一趟，我有话跟你说。”阿龙回答：“我现在在忙工作呢，有什么事就在电话里说吧。”但阿龙妈表示这件事没法在电话里说清楚。阿龙没办法，只好答应回家一趟。他挂断电话，向小丽解释道：“我母亲有急事找我，我得回去一趟。你现在知道孩子在哪了，就先自己过去，我晚点去找你。”说完，阿龙骑车离开了，小丽则前往阿强家找小强。此时，阿强正陪着小强玩耍，看起来还真是个好爸爸，只是不知道这样的状态能维持多久。小丽赶到后，看到阿强带着小强在路上玩，急忙跑上前说：“把孩子还给我，我要带孩子回家。”阿强见小丽来了，赶忙拦住她，问她来干什么。小丽反驳道：“你为什么抱走我的孩子？”阿强也毫不示弱地回答：“明明是你欺骗了我，签协议前你就答应把孩子交给我看管。”小丽自知理亏，开始和阿强商量，可阿强一个劲地让小丽赶紧离开，还说：“你要是来看看孩子还行，要想把孩子带走可没门。”之后，小丽不再要求抱回孩子，而是想抱着孩子陪他玩一会儿。阿强答应了，但还是警告小丽最好别抱着孩子跑，还坐到门口的位置，防止小丽趁他不注意把孩子抱走。阿龙回到家，把母亲叫出来，询问到底有什么事，非要他回家说。阿龙妈想了想，说道：“你现在和阿珍离婚了，肯定不会再和他在一起，我也帮不了你什么，看你和小丽关系不错，你们就好好相处吧，我不拦着你了。”听到这话，阿龙咧开嘴笑了，看得出来他很开心，因为母亲不再阻止他和小丽来往了。事情说完，阿龙妈让阿龙去忙自己的事。阿龙开心地上车，前往阿强家找小丽。此时，因为孩子的事，原本针锋相对的阿强和小丽稍微缓和了些，竟有了点老夫老妻的融洽氛围。不过，这一幕恰好被赶来的阿龙看到，他顿时醋意大发。但阿龙没有上去打扰他们，而是躲在一旁看了一会儿就骑车离开了。院子里的阿强见天色渐晚，把孩子抱过来，催促小丽赶紧离开。小丽没办法，毕竟签协议时答应过把孩子交给阿强看管，只能先离开，打算之后再想办法把孩子要回来。孩子被阿强抱走后，小丽现在也不用早起送孩子去学校了。她先拿出饲料，来到鸭圈喂鸭子。阿龙或许不太清楚小丽的经济状况，光喂鸭子就得花不少钱，也不知道小丽之后会不会找其他东西替代饲料。喂完鸭子，小丽背上背篓出门赚钱。此时，阿龙也开始了一天的工作。虽然昨天看到小丽和阿强待在一起，让他有些吃醋，但他心里清楚，小丽不可能再和阿强在一起。另一边，小丽来到一片田地采摘空心菜，这里看起来像是她和阿强以前生活过的地方，估计这些空心菜就是小丽种的。
只是他被阿强赶走后，田地无人打理，变得杂草丛生。好在空心菜长得还不错，不过采摘时得仔细挑选，不然容易掐到杂草。背篓装满后，小丽前往街头售卖空心菜。到了街头，小丽迅速摆好摊位，也不知是空心菜足够新鲜，还是其他原因，客人一个接一个的上前购买。没多久，空心菜就全部卖光了。小丽收拾好铺开的袋子，拿着背篓来到旁边的店铺，买了一把牛奶后离开。小丽径直来到阿强家，想去看看小强。她走进院子，喊了几声阿强，却没有回应。她推开门查看，连另一间屋子也找遍了，都没看到阿强和小强的身影。小丽不知道阿强把孩子带到哪里去了，只好留下买来的牛奶，然后离开。小丽回到竹屋，放下背篓，坐下来休息。想来想去，她决定给自己煮碗泡面吃。她来到炉灶旁，把火给升起来，接着拿着锅去清洗，却发现桶里没水了。于是她拿起小水桶去河边取水。这时阿龙刚好来到竹屋附近，他在一旁看了一会儿，才朝着竹屋走去。小丽在河边舀了一桶水，准备返回，不知为何不小心从梯子上摔了下来。阿龙听到动静，赶紧上前查看，然后爬下梯子，把小丽扶起来，询问她还能不能动，能不能爬上梯子。小丽忍着疼痛，小心翼翼地爬上梯子。阿龙则拿起桶回去重新舀了一桶水。爬上梯子的小丽因疼痛难忍，一下子跌倒在地。阿龙见状，赶紧跑回来，把小丽扶到一旁坐下。他简单看了看小丽受伤的部位，急忙跑去车里拿纱布和消毒药酒。回来后，阿龙赶忙为小丽消毒包扎，看样子是破了一大块皮。包扎好后，阿龙扶着小丽回到竹屋休息。睡梦中的小丽下意识地摸索着身边，还以为小强在身旁。等悠悠转醒，才猛然想起小强已经被阿强抱走了。她缓缓坐起身，看着受伤的腿，伤口依旧火辣辣的疼。小丽思索片刻，打算试着给自己准备一份早餐。虽说行动有些困难，但也并非完全动弹不得。此时阿龙正在村部值班，心里一直惦记着小丽的腿伤。他突然想起小丽之前居住的茅草屋里还放着一根拐杖，也不知道现在还在不在。要是还在，拿给小丽用，她行动也能方便些。想到这儿，阿龙骑上车出发了。来到茅草屋，这里因无人居住，显得有些破败。阿龙开始把屋里能用的东西都收拾出来，想着之后一并带给小丽。找到拐杖后，阿龙带着收拾好的桌子和2个小凳子离开了茅草屋。他没想到这次拿的东西这么多，连固定用的绑带都没准备，只好把东西全放在后座上，小心翼翼地骑车离开。路上，阿龙看到有人在卖菜苗，便停下车上前询问，看样子是想给小丽带些回去。他仔细挑选了一些，付完钱后，再次骑车去找小丽。
没过多久，阿龙就到了竹屋。他先和小丽打了招呼，关切地询问她腿伤的情况。小丽回答说稍微好了一点，但还是疼得厉害。阿龙把拐杖递给小丽，让她先用着，然后让她到一旁休息，自己接过小丽手里的活，把泡面盛出来端给她。接着，阿龙开始把带来的东西一一摆放好，让小丽坐在凳子上，在桌前吃面。这样一来，小丽吃饭方便多了，不用再跑到床上去吃。阿龙还向小丽介绍自己买来的菜苗，告诉她之后可以种上。与此同时，阿强抱着小强前往学校，也不知道这个时间去会不会迟到。小丽吃完早餐，觉得没什么事可做，便打算种下阿龙买来的菜苗。虽然腿伤有些影响，但慢一点也无妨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于是她开始锄起菜田来。阿龙则开始在村里巡逻，继续自己的工作。工作了一段时间，到了中午，阿龙想到小丽行动不便，便来到快餐店打包2份快餐，准备和小丽一起吃。就在这时，小丽的竹屋来了一位不速之客，阿珍。她因为小丽破坏了她的家庭，跑来兴师问罪。训斥了小丽一顿后，阿珍才心满意足地离开。小丽小心翼翼地站起身，回屋坐下，拍掉身上沾的泥土。阿珍刚走，阿强又找上门来，这让小丽一刻都不得安宁。阿龙看到小丽受伤，关切地询问情况，小丽却让他别多管闲事，还说孩子在他那儿，就别再来找自己了。阿强想带小丽去医院看看，但小丽不想跟他走，也是担心被阿龙看见，不好解释。阿强见小丽不听劝，恼火不已，说了几句狠话，像是在威胁他。小丽想阻拦，却不小心跌倒在地。阿强离开不久，阿龙就来了。看到阿龙，小丽心情稍微好了一些。阿龙看到小丽裤子上满是泥巴，询问怎么回事。小丽选择隐瞒阿珍和阿强来过的事，只说自己锄地时不小心摔倒，沾了一身泥。阿龙叮嘱她以后要小心，然后打开买来的快餐，2人一人1份，吃了起来。这天，阿强没有带小强去学校，而是抱着孩子来找小丽了。想来是小强想妈妈，阿强便带他来见小丽，顺便也想劝小丽跟自己回去。小丽见阿强来了，赶忙上前从他怀里接过小强。阿强倒也干脆，直接把孩子交给了小丽。小丽坐下后，仔细地查看小强身上有没有伤，接着就埋怨起阿强来。你也不好好照顾孩子，都不知道看紧点，让他摔到膝盖了。阿强好心带孩子来看小丽，却换来他的埋怨，心里恼火不已。他气冲冲地一把抱起小强，转身就走，懒得再和小丽争论。这边，阿龙回到家，在屋里找到了一个置物架。他心想，
把这个置物架给小丽用，正好可以放碗筷。阿龙正准备拿上置物架出门，外出吃完早餐回来的阿龙妈看到他又从家里拿东西出去，忍不住说了他几句。阿龙还是像之前一样回答，反正这些东西家里也用不上，我拿去给小丽也没什么影响。阿龙妈见他这么说，也懒得再劝，便让他走了。此时小丽正在菜地里种那些菜苗，菜地周围围着铁丝网，也不知道是小丽自己买来安装的，还是阿龙弄的。就在这时，阿珍来到了阿龙家，找到了阿龙妈。看样子阿珍又打起了挽回阿龙的主意，希望阿龙能回心转意，和他重新生活在一起，这也是他来找阿龙妈的目的。可现在阿龙妈已经同意阿龙和小丽在一起了，这让他有些犯难。阿龙妈只好说，我尽力帮你说说看，能不能成我也不敢保证。说完，两人便一起出了门。与此同时，阿龙拿着置物架来到了竹屋。他见小丽正在干活，赶忙上前让小丽去休息，自己接过他手里的活。他要制作一些竹片，插在菜苗四周，让菜苗可以攀爬生长。竹片都插好后，阿龙又用铁丝把置物架固定在竹墙上，然后把碗筷整齐地摆放在置物架上。这样一来，东西就不用都堆在床边了。之后，阿龙开始给小丽换药。就在这时，阿龙妈和阿珍到了。他们把车停好，一起走下山坡，找到了阿龙。阿龙没想到前妻阿珍会出现在这里，毕竟他们已经很久没有联系了，也不知道他这次找上门来是要干什么。看阿珍的样子，估计没什么好事。阿龙赶紧劝阿珍，你别激动，有话好好说，别动手。阿珍说出了来意，说想让阿龙跟他回去好好聊聊。阿龙妈也在一旁拉着阿龙，希望他能跟他们回去。或许阿龙此时应该强硬一些，直接拒绝母亲和阿珍，让他们别再干涉自己的选择，也让阿珍别再来找自己。但阿龙终究没有那么强硬，他和母亲商量道，我先把小丽照顾好，之后再回去找你们。阿龙妈倒也理解他，让他先和小丽交代清楚，再去找他们。之后，阿龙回到竹屋，和小丽聊了起来，安慰她别担心，还叮嘱她要照顾好自己，小心别再摔倒。说完，阿龙便起身离开了。